estadě.疼不疼？大姐，在不在？大姐，看看你舒不舒服。我们来互吹怎么样？你有个小号啊。把石头弹药运上去。三天后晚了。黄花菜都凉了，芝士对不对？芝士，芝士已经死了。哎，我问你这样啊，这次吉姆现在再买一遍那个98块钱，是不是就得住医院了？哎，你用信用卡买也不好啊。你以前没从 Steam 买过游戏对吧？没有。那就会对有音乐。真的官网伤透了我的心。花钱充了订阅，钱都扣了，什么音乐给我，真的垃圾。那没办法呀。他们最早也可以微信付款的，后来他妈的不知道怎么弄。红包，因为这个他们得扫